你们有在搭乘火车时感觉到火车突然静音或灯光突然变暗吗？这次我们将为大家揭晓火车突然静音的原因。科普小教室第4集：突然静音的火车。爸爸，刚刚搭火车时好像突然静音了一下，该不会是台铁列车的问题吧？不是这样哦，火车会突然静音，跟铁路系统的供电有很大的关系。许多列车都是透过电力来维持运转，经由变电站供电，再传到车辆继续行驶。但是变电站所提供的交流电会有不同的相位电位差，如果列车直接进到不同的相位区，可能会让电力跳开，造成设备受损。因此，不同的相位区中间会设无电的中性区间，让列车在经过时暂时切电，避免设备受损。这也是为什么火车会突然静音，灯光会突然变暗的原因哦。没有错，台铁透过变电站将台电的3相交流电转为2相，相角差90度，也因此需要中性区间来隔开，不然会产生电弧，造成跳电及损害。司机员经过中性区间时，要依靠预、切、负3个标志做切电准备。当看到预时，就要准备切电；看到切的时候要断电；看到负则要复电。现在很多新型的车辆也已经设置自动切电，不用再手动控制喽。铁路电气化已经是目前的趋势，不仅更快，还能降低环境的污染。台铁在去年12月已经全面铁路电气化，每个路线都能够供电喽。还想知道更多有趣的火车知识吗？台铁科普小教室，我们下次见。